来，现在为大家来讲解一下 DNC 的用法。你如果这个操作面板有 DNC， 你直接就转到 DNC 就好了。然后我们要执行的程式，我们要先放到 Floppy 这里啊，你会看到文件号8，然后程式是我们要执行这个程式，你要把它转到 DNC， 然后这里右键你会看到一个Floppy 的摄取 FL.SDL 就是 Floppy 的摄取，然后你按下去之后，它会找到一个O4529这个程式，然后在 DNC 的状况之下，你就选择8号，它如果只有一个程式，它自动选择到8号，然后你按执行，然后你再按 Cycle Start， 欣然启动，它就会执行这个程式，大家看一下，然后你可以换到检视画面。检视画面看不到程式是因为0M1的，它没有办法，I 的、18的、21都可以看到程式在跑，0是因为它反图的问题，它只能看到那个移动数量，它没有办法看到程式，就这样你就看一下，它就现在就要执行 USB 里面的 DNC， 再执行里面的 DNC， 好，就这样子。